你俩他妈的天天到处打架，老子天天到处陪狗粮，咱家生产狗粮是卖的不是赔的，小葵的狗粮我他妈还没赔呢，你俩又要出去打架，每次提着狗粮出去登门道歉的时候我不尴尬吗？下次你俩宝贝呢，宝贝他找你呢，宝贝你勒勒他呀，宝贝你要蛋蛋还要爹，宝贝烦死你了，蛋蛋呢，蛋蛋你说吗，小妹说话这么开心呢，咋这么开心呢，啊鸡个啥，啊换一个，啊这么开心呢，泡泡撅屁股，嗯、啊。